欢迎来到小哥播报，看热闹更看门道。2023年4月15日，旅美费城人小联盟 EA 投手潘文辉迎来小联盟初登板。本场球速介于96迈到98迈之间，戏剧上登板后援有中继点机会。双城 EA 首棒打者 Alex Kirilov 在大联盟有两年之力，在 EA 打复健赛，速球精准，削进外角，膝盖高位置好球带。这是跟潘文辉2022年1月在大专联赛投球画面的比较，已经可以看到下盘目视可见厚实许多，有助于增加投球稳定性。投球动作上则是没有去年抬腿加入的顿点，速球内角比膝盖稍高，右侧滚地球出局。下棒是有大联盟九年之力，在小联盟复健赛的 Jorge Polanco 内角腰带高，速球挤压打者界外，接着只差变速球从腰带下坠到内角膝盖高，受到快慢交叉影响，打者跟不好下坠，形成右侧滚地球出局。下棒 Ricardo Oliva 只差变速球偏内侧偏高，速球外角比膝盖稍高，插棒界外。本场速球造成挥空的不多，除了比较少塞在腰带高以上位置之外，或许是转速还有提升空间。以均速97迈来说，大概平均转速2500转会比较够用，还待后续观察。最后只差变速球接在速球之后，又相当犀利劲垒才掉出好球带，打者被破坏节奏，出棒过快，挥空三振出局。八局上首名打者 Jerry Ortega 潘文辉在2023年1月16日跟费城人签约，签约金35万美元加上奖学金，合约总额42万美元，他给自己定下目标，五年内升上大联盟。据了解，费城人球团有意培养潘文辉为先发投手，只是先透过后援慢慢累积局数，往先发定位迈进。回到场上，最后用外角大腿高速球制造右侧滚地球出局，被打得稍微强劲一些。下棒 Danny DeAndre 连续两颗滑球只差变速球窜进内角腰带高位置，主审都捡了，迅速取得良好球。接着速球精准削进外角低位置好球带，主审拉弓三振。下棒 Andrew Cosette继续四逢速球瞄准角落好球，只差变速球走后门拐进外角腰带高好球带，外角低位置四逢速球，打者明显受到快慢交叉影响，挥棒落空三振出局。